2014年，中国南海某海域，一艘被称为“大洋黑洞”的中国海军372艇正在百米的水下静谧航行。原本这只是再正常不过的一次战备巡逻，但谁都没有料到，海底正潜伏着一个巨大的危机。突然，舱内深度指针大幅跳动，潜艇急速下沉，刺耳的警报声打破了舱内的平静，是海底断崖。指挥员瞬间判断出险情，这是潜艇事故中最危险的一种。深海的海水密度有时会发生断崖式的下跌，当潜艇突然从高密度进入低密度海域时，会瞬间失控掉落深海。耐压壳在极限水压下只要有一丝破损，瞬间停毁人亡。随着372艇向3000米的深海跌落，官兵们能清楚地听到潜艇外壳被挤压变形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可怕声音。留给他们的自救时间是以秒计的，生死存亡之际，随着指挥员一声令下，一分钟内上百个阀门关闭，数十种电气设备关停，两分钟后封舱完毕。那么此时潜艇离极限深度只差几米，这是一个奇迹啊！请记住，372艇是全世界海军潜艇断崖事故中唯一一个自救成功的，这个奇迹由中国海军创造。从深海一击必杀，潜艇是隐蔽在水下的杀手锏武器，但静谧的深海在给潜艇提供天然掩护的同时，巨大的水压也时刻充满了危险。从理论上说，潜艇每多下潜100米，被发现的难度就增加了20倍，但同时要多承受10个大气压。那么这是什么概念呢？现在潜艇的潜航深度一般为300到600米，在600米的极限水压，相当于一个指甲盖大小的面积上，要承受60公斤的压力。因此，潜艇性能的每次提升，都是对材料和结构工程学的重大考验。更高强度的钢材，更安全的结构设计，是工程师孜孜不倦追求的目标。那么如何打造这样一艘深海钢铁巨鲨呢？下面就来聊一聊如何打造一艘潜航更深更安全的潜艇。首先是材料，在军用钢材中有三类被称为钢中之王啊，这是坦克炮钢，要把穿甲弹加速到5倍音速以上的强大动能，身管在发射瞬间要承受600兆帕的压强和3000度以上的高温，所以 99A 坦克的火炮寿命只有3秒。其二是航母甲板钢，它需要以50毫米的厚度承受近30吨的舰载机以250公里的时速反复冲击。为了打造福建舰的甲板钢，鞍钢集团用了一台被称为世界轧机之王的超宽轧机，以10万吨的压力轧制出强度690兆帕的超大尺寸的甲板钢，整体指标与美国甲板钢不相上下。相比之下，潜艇钢的制造是要集前两者的工艺于一身。潜航在大洋深处，潜艇耐压壳钢材不仅要具备超高的屈服强度和良好的耐腐蚀性能，还要能在-43度到-49度的海洋温度范围内始终具备良好的韧性和高抗爆性能，遭遇水下爆炸时，即使发生塑性变形也不允许产生脆性破坏。同时反复下潜和上浮，剧烈的压力变化要求钢材在达到屈服点80%的情况下依然具备5000次循环以上的寿命。以15年的服役周期计算，钢材的疲劳周期累计不能少于1万到3万次，这就是在挑战金属材料的极限。所以全世界能生产潜艇钢的国家只有5常外加德国、日本。为了满足这些苛刻条件，潜艇钢普遍使用镍铬钼系淬火回火的高强度合金钢，炼制这种钢材必须使用电渣重熔技术啊，这是制造坦克炮钢的工艺，利用电流通过熔渣时产生的电阻热作为热源，把其中的硫、磷等有害元素熔炼出来，以此获得高性能的金钢。之后粗钢材要用大型轧机反复轧制，就像用擀面杖反复擀才能擀出劲道的面条一样，以此去除钢材中的孔洞，使内部达到非常致密的程度。最后成型的钢材将集高强度、高韧性、耐冲击、耐腐蚀、抗疲劳等优点于一身，用来打造刀剑，可以轻松秒杀当今任何名刀名剑，削铁如泥。当然这种完美的钢材也是很多追求极致安全设计的汽车所需要的。这集 LS7 的车身中使用了67%的超高强度钢，其中硼钢占比达到了惊人的34%，用于防撞梁、 A 柱、 B 柱、电池、防护区等关键区域。这是一种足以媲美潜艇钢扛拉强度达到1500兆帕的超高强度热成型钢材，制造时用950度的高温加热一次成型，之后快速冷却以全面提升强度，用于车身制造，在重量几乎没有太大变化的情况下，承受力提高了30%，
使汽车的刚强度达到全新水准，满足整车高速碰撞2021 CNCAP 五星安全性能要求和中保研固的性能要求。当然，炼制出合格的钢材只是第一步，接下来就是制造耐压壳艇体。现在潜艇普遍采用光滑的水滴型艇体，首部是圆盾的纺锤型，截面接近圆形，艇身从中部开始向后逐渐变细，艇身光滑过渡。这种流线型艇体不仅可以有效降低阻力，而且圆形剖面的耐压壳体在外压作用下只产生均匀收缩变形，有效分散压力。这是美国弗吉尼亚级核潜艇的制造现场，艇身分成四个大型模块，单个耐压壳用一台5000吨压力的卷板机把钢材卷成圆筒型的艇身。但是看着这一圈薄薄的大圆筒，你是不是觉得还得再加点什么呢？哎，没错，直径10多米的潜艇耐压壳是船舶工程中常见的大型薄壁结构，我们在航母上也能看见类似的设计。这是10万吨的尼米兹级航母，前侧设计了大型加强筋，外加9道防雷纵臂，外侧3道采用了双层高强度钢板，内6道是普通分舱，533毫米重型鱼雷打上侧舷，如同隔靴搔痒。而相比只防御单个方向的航母，潜艇需要同时面对上下左右前后6个方向的超高压强。为了提高耐压壳的稳定性，必须在壳板上设计一系列横向加强筋。那么这种结构被称为环类圆柱壳，以保证全方位压力防护。而同样作为薄壁结构的汽车车身，某些情况下的安全要求与潜艇类似，比如应对翻滚和撞击事故。这集 LS7 把潜艇的环类结构用到了车身设计上，通过 ABCDE 柱上的5个环状结构给成员提供抱式保护。与碰撞强相关的 AB 柱采用超高强度潜艇级钢材，能有效将冲击力分散，引导前舱结构件变形吸能。针对翻滚事故中顶部和侧部防护，智己 LS7 的前桅底板、门槛、座椅横梁等关键结构同样采用潜艇级钢材，做到了对成员舱全方位保护，确保极端情况下的成员安全。解决了潜艇材料的结构设计，下一步就是要把单个分段焊接起来，拼出完整的艇身。高强度钢允许形变小，受气候影响大，焊接前必须先预热保温，为防止焊缝收缩导致钢材变形，板材必须进行火工矫正。为了扛住数百米水深的极限压力，潜艇在艇首、桅壳舱等关键部位增加焊接点，保证强度。智己 LS7 的车身同样采用了先进的焊接工艺，全车焊接点接近7000个，比普通车型多出40%。密集的焊接点保证了关键区域的强度，特别是在 A 柱、B 柱区域，即使发生翻滚、重物顶压，也能提供极致的安全保护。为什么智己 LS7 如此强调翻滚事故的安全防护呢？因为在此前传统的交通条件下，高速公路少，汽车高速行驶的情况不多见，不容易发生翻滚事故。而随着高速公路的普及，高速行驶的汽车一旦碰撞爆胎，发生翻滚事故的概率越来越大。按照美国公路安全保险协会统计的美国近20年发生的乘用车致死事故来看，翻滚致死人数占总事故死亡人数的32.7%，死亡率是普通事故的10到15倍。而从车型上看， SUV 的事故率是轿车的2倍，在 SUV 重大伤亡事故里，那么翻滚事故的比例超过了一半。翻滚事故的安全设计目标和追求全方位防护的潜艇类似，因此作为智己汽车旗下首款 SUV 车型，智己 LS7 采用了类潜艇的环形肋骨结构设计，倒梯形纵梁short gun 结构形成多条传力路径，将力分散传导至全车，从而提升成员舱的强度，达到了美国高速公路安全管理局5星抗翻滚系数。针对传统汽车顶部防护不足的缺点，智己 LS7 拥有可承受11.4吨的超强顶压能力，其整车的抗扭转刚度达到了惊人的36000牛米每度。更高的车身结构安全性不仅保证了意外撞击时成员舱的完整，而且还提升了颠簸道路时的驾驶体验。在细节方面，智己 LS7 搭载了一块史无前例的2平方米级的超大前穹顶玻璃，配合半幅方向盘和可升降的巨幅智慧屏，拥有106度开阔视野，带来前所未有的驾驶体验。车内空间设计上，副驾驶座椅可以100%电动全屏折叠滑动收折至仪表台下，配合中大型 SUV 上前所未有的1955毫米的超长滑轨，可以实现物理躺平，驾驶间隙的小憩让你快速恢复状态。打造智能时代汽车该有的样子，一直是智己汽车的设计理念。潜艇级的安全设计，外加从里到外极致的科技美学，
无论是资深老司机，还是年轻的电动汽车爱好者，智己 LS7 都是新能源时代 SUV 的最佳选择之一。